彰化有一个国小退休的王老师，伊的家纸的基艺一粒一粒，大部分拢是加动物甲自然的生态，所以有一个外号“野鸟纸艺家”。捌互野鸟到英国、加拿大、纽西兰甲日本去参展，甚至有作品去互英国皇家鸟会永远来典藏。今仔日的看见台湾国宝师傅。 一支卡刀，一张纸板，无需要为草稿，就使加出一只真逼真的乌面蜡杯。换一张纸，搁加一个作品。往前折，往后折。嘴过叮当，看得出来，这是一只真古锥的愤怒鸟。伊是剪纸艺术家王正文老师，剪纸超过30年，作品大部分是自然生态甲动物。挂伫壁顶的蓝鹭鹰，就是伊加出来。组合起来，它要是一个 很生动的一个造型。那像这样的一件作品，好，把它分解纸张的话，大概要500-600片的纸张来完成。那所以琐碎的动作会很多。用纸就使创造出鹰啊天色的英姿，而且充满立体感。创作这款的作品，王正文讲，上需要是技术甲耐心，所以讲有野鸟纸艺家的外号。 捌去英国、加拿大、纽西兰、日本参展过，有作品得到英国皇家教会典藏。是非常的细腻，因为它那个每一个鳞片，它老鹰的翅膀都描述的非常，就是都非常的清楚。王正文讲，立体剪纸难度真悬，倒学的人先学平面的就好。春诶，春哈。哇。哦，那旁边还有一个铜钱。好巧。 纸一个展开，唔若敢若春字尔，阁有刻花，一般人真正夹袂出来。为了莫去影响到作者的信心，王正文嘛表演加2刀、加3刀，就会使加好的作品。外面找不到幸运草，公园很少，我们自己剪就有啊。王正文讲，剪纸是一件真趣味的艺术，一支卡刀、一张纸，就会使加出花花舞场。进前伊是国小美劳老师退休后。 进入剪纸的世界参展开课，要将伊的功夫传授出去。